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生日快乐。来，在这里，谢谢小凯，谢谢千玺，让我们在这里一起祝我们可爱的王源生日快乐。哇，先请这个小凯跟千玺跟大家先打个招呼好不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 TFBOYS 王俊凯。 Hello 大家好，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哇，所以刚才你们两个在那个就是实验室给这个王源准备的这个生日礼物，然后完了之后呢是在身上抱着吗？来，对，圆圆，看看这个两个科学小科学家为你准备的特别的礼物。哇，这是有什么特别的含义吗？就是天气屏嘛。对、啊、因为最近温度比较低，温差比较大，冬天了。 对， 对，所以希望这个有用，可以帮助他知道今天到底是冷还是热。哦，就是可以看今天的温度。对对对。哇，所以你们两个的这个实验算是很成功的，对不对？对，其实算是成功的。对，来，圆圆拿到兄弟的这么特别的生日礼物，我觉得生日礼物最重要的是用心，对，最重要的是特别。那今天拿到这样的一个礼物，有什么话想要对凯凯跟千玺讲？就是很感谢嘛，感谢我们三年来一直一起有困难一起走过来，然后现在每天天开心的一起，就是一起工作一起生活。然后心意我觉得非常的好，我就心领了 good。 但是这个天气屏我就不敢恭维了。好，谢谢。那今天呢，既然是这个圆圆16岁的生日，我相信小凯跟千玺也有很多祝福，虽然私底下已经说了，对吧？但是在台上还有很多在现场的朋友，然后还有网络面前的朋友，送一些祝福给圆圆吧。好，首先呢要祝王源16岁生日快乐嘛、啊、对。然后希望在16岁这年里能够完成自己所有的小目标，然后也能够开开心心的越来越溜。是，谢谢千玺。嗯，希望圆哥16岁能多吃一点，现在太瘦了，要多长胖。不过啊，刚才你不是说我抽所有 SSR 吗？我只抽到一个。你现在只抽到一个、哎、我只抽到一个，那不行，还要再多抽点。好，我觉得刚才在看这一段视频的时候，我会觉得特别的感动，因为小朋友们的世界是非常干净的，然后小朋友们送出的祝福是让我们觉得特别简单的，就像刚挡住了，那我也不能太厚啊，好不好？所以呢今天非常的谢谢小凯，也要谢谢这个千玺，然后可以来到圆圆的生日会，然后把我们所有人的祝福都带给了王源，好不好？那我们再统一的为他唱一首生日歌，好不好？来，英文版哦。 Happy谢谢。这样我们过生日啊，我相信呢会有很多很多的愿望想要实现，那我也希望说这么善良的孩子，这么勇敢的孩子一定会得到上天的眷顾，让他的心想事成，梦想成真。那我们许三个愿望好不好？许三个愿望，其中有一个不说，有两个可以跟大家分享，好不好？先说那两个可以分享的。你不是应该先许吗？可以。哎，这哪个是蜡烛？这个是吗？是吗？就这个。好，来，圆圆。啊，好。那我第一个愿望呢，就希望所有的人都能身体健康，天天开心。是的。然后第二个愿望就是和他们两个一起，然后未来一直天天开心的，然后有更多好的歌曲和影视作品的合作，然后
创造更美好的明天。是。第三个愿望我就不说了。许，那你就闭着眼睛许下这第三个愿望。好，然后吹蜡烛，好吧？我们希望可以有最美的祝福送给王源，然后呢，也送给小凯跟千玺。好好好，我再不吹，他就要自己熄灭。快吹，快吹，快吹！生日快乐！好，那我觉得今天是16岁的生日，未来还有17岁，还有18岁。然后我相信你们刚才已经咱们约定好了，一直陪伴他，守护他的成长。但是我觉得一个人过生日，除了要感谢很多支持他的朋友之外，我相信圆圆应该最感谢的是自己最爱你的妈妈，对不对？对，爸爸妈妈。所以今有什么话，妈妈今天有来吗？有来。真的呀？嗯。有妈妈有来啊。嗯。所以这样我们安静，因为我们任何一个人在过生日的这一天，我们很快乐，我们也很幸福，但是我们永远没办法忘记的就是给予我们生命的妈妈。所以虽然我知道有很多话私底下会说，但我也希望今天大家可以共同的见证圆圆，把你对妈妈最想要说的话告诉她。嗯，好不好？妈，我爱你。嗯，其实没有特别多要复杂说，就只是会在这一句话里面。所以我不知道阿姨在什么地方，但是真的非常非常谢谢您，然后可以给大家带来了一个这么优秀的小伙子，然后也希望说，这样我们等一下谢谢阿姨好不好？等哥哥说完，然后希望说阿姨也可以注意身体，有这么棒的儿子，我相信您一定会特别骄傲。我们一起来谢谢妈妈，谢谢妈妈，好不好？来，3、2、1，谢谢妈妈，谢谢谢谢妈妈。好，那我们拍一下照片之后，我们就要谢谢凯凯，然后谢谢千玺了，好不好？来，我们在这里再次的祝王源生日快乐，谢谢谢谢。好，谢谢小凯，谢谢千玺，谢谢谢谢。好的，谢谢。好。